帮那个青花笋做培土、施肥，然后还要除草，然后我们3个工作可以一起做。你现在看这一棵，它其实是长得蛮好的，可是你看哦，你看它的根这里，你看它的根这个地方，它其实这个地方没有土，而且它的根已经有点出来了，所以如果有风的时候啊，它就是会比较弱。所以第一个我们要培土，让它根就是更强壮一点。然后所以说我们现在再把这个土弄高，然后因为它已经这样长了大概3个礼拜了，所以它其实已经长大，可是有一些不漂亮的头发。我们现在下面的地方啊，我们叶子都不要，我们把这个叶子弄掉，我们把它抹掉，把这个侧芽也拿掉。所以你现在就可以看它这里其实是不是很，它头很大，可是它下面这个地方有点，我们觉得有点不太老。所以我们现在啊，就是这个是鱼肥，我们培土的时候，我们就大概用这样子，不用太多，放在这个它的根的地方，鱼肥。然后我们可以开始把它的土松一松，就在松土的时候，顺便把这些杂草把它弄掉，所以把培土顺便除草，这个草啊把它拿掉就好。然后你这样松土，所以它也会长得比较好。然后你现在这个土把它挖松了之后啊，你可以因为我刚才也有，所以你把它土弄上来，把它稍微压一下，这个就是培土，让它的房子比较强一点。你就把旁边的土挖过来，所以它这样子就是比较强，不会再摇来，风来的时候就不会摇来摇去。这样子培土施肥就好了，培土施肥除草。有趣哦，